来看五倍券的话题。接下来五倍券将在10月8号开始消费，到29号11点为止。纸本券的预定呢，已经将近900万人，数位券大约是381万。眼看好时券剩下不到30万份了。经济部长王美花也说，接下来4号就要开始电话预约。而王美花也说，现在已经准备了100线。而如果说真的不会预约的话，可以到邮局请人协助啦。但是还没有发放，网络上就看到了不少收购讯息。王美花重申，不可以转卖的，会请业者下架。振兴五倍券收购价全新整套未拆4600元收，不同面额都有9折收购价。另外一边也打出五倍券95折现金收，类似资讯不少，让经济部长王美花重申规定。我们在3倍券的时候其实就有规定了，这个不可以转卖。那所以如果在网络上有这样的转卖，我们也会请业者去把它下架。好，那这个其实是会违法的。除了拍卖网站之外，脸书资讯也不少，恐怕想管也不好管。看出来五倍券除了抢手，预定的民众手脚也很快。29号11点，纸本券预定超过893万人，数位券381万人，最夯的国语券已经破1000万人预定。短短没几天，喜欢用纸本的民众就超过数位券1倍之多。来想一想，有没有其他的加码的这个机制，或者是这个晚鸟的优惠等等。所以还是不能取消。是。好，那你觉得这没有违背现在银行局的吗？没有啦，因为这个都是事先。搞一下吧，你不要笑破人家的大牙，你是法律人呢。压力不止在力推数位券，10月4号电话预约倒数计时。目前规划有至少100线。100线够吗？你认为100线够吗？应该是够啦。邮局他说哈，你其实现场去，他的如果 Oli 上 Oba 上，他也会那个服务人员会帮他去做预约。从9月22号绑定数位券开始，先遇到网络宕机，接着又遇到有民众遭到冒领无法预约，被立委点名，根本是漏洞百出。后，随着10月8号使用时间是越来越近，主管机关压力只会越来越大。华视新闻蔡玉玲、陈志学台北报道。